Hello， 各位大侠学习平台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Mandy 曼蒂。在这后疫情时期，大家被迫上课，要改为线上授课。各位老师们 ，Are you ready？ 今天我们就要分享五个视讯上课会遇到的问题哟。本节目由大侠学习平台自己赞助自己播出，只要到大侠学习平台网站找到自己喜欢的领域呢，就可以找到相关课程来学习啦。这个节目呢也会同步上架到大侠学习平台及大侠摄影频道哦。是的，现在许多学校要求老师线上教学，但是呢我们发现了一些问题，所以呢我们整出了五大视讯上课你会遇到的问题来提出解决方案哦。第一个，如何让学生听清楚你讲话的声音？老师，如果你是使用笔电的话呢，内建的麦克风通常不太建议哦。这边 Mandy 强烈建议使用像我这样子耳挂式的麦克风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内建式的麦克风呢，离我们的嘴巴比较远，很容易收到我们周围的环境音，例如说冷气、电扇、垃圾车的声音，这样子呢，学生听起来呢会非常的杂乱，所以呢建议使用我们耳挂式的麦克风。外接的麦克风，而且必须呢要靠近我们的嘴巴近一点，收音才会更加的清楚哦。再来，应该准备的是耳机好，还是笔电内带的喇叭呢？在这里面，你再度建议一定要用耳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笔电内带的喇叭收音不清楚，放的声音又比较小声，而耳机就可以比较清楚啦。那除了老师要使用麦克风跟耳机之外呢，家长们也要注意帮同学买一组哦，因为呢，某些笔电支援的是单孔的耳机孔，某些呢使用的是耳机及麦克风分开的孔，这点呢在购买上要非常的注意哦。如果想要在投影片上写字，或者是使用电子白板，建议可以使用手写板，这样子呢写出来的字会比较工整，学生们看得比较清楚。那现在呢，那你就来示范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开启我们的视讯画面，接着我们会选取到我的教材，教材完之后呢，进到我的页面，我们来点一个播放，接着就可以在上面写字咯，来写一个一加一等于多少呢？这样就可以轻轻松松的完成咯。第三个，如何让同学看清楚你的示范动作？这个呢就可以使用多机位啦。老师们，平常如果你是比较文静的课程啊，像是语文课、历史课，用投影片当然没问题。可是如果是要比较动态或者是比较特写的，就需要双机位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看一些特写的镜头，例如说是实验课、手作课。那现在呢，像这个就是另外一个特写镜头咯，来示范给大家看一下。首先，摄影机这边点选箭头，来到切换。看到了吗？知道了我们的手作课的时间哦。手作课程已经完成了，那接下来就要回到曼蒂老师美美的脸蛋时间喽。我们一样按箭头，再按画面，就回到了我们的现场上课画面喽。又有讲到呢，我们分享视窗镜头呢，但其实事实上我们刚看到 PPT 是非常的卡的，不顺畅，所以在这边建议大家使用 OBS 的虚拟相机来截取画面做上课，就会非常的流畅喽。那至于 OBS 怎么操作呢？下一集会告诉大家，所以一定要锁定哦。第四个。管理课堂的秩序，视讯课程到目前还不能够有效克服的技术呢，就是延迟问题。所以啦，当时有同学们在大家互相聊天的时候，真的非常的吵杂。这个时候就要请老师第一个动作，请同学们记得关掉自己的麦克风。解决了声音的部分之后呢，就可以来进行讲义或者是要见习习题的档案传送啦。现在来示范一下怎么来传送档案。首先，先按下我们的讯息对话框。接着把档案拖曳进来，最后传送就完成喽。课堂上要发问问题时，我们都会举手，在视讯软体中也有一个虚拟举手的功能按钮，所以现在呢，叫同学们来互动问答的时候，可以善用这个功能来解决先后问题，以及确定同学们有没有专心在上课。
第五个，使用双萤幕可以增加可见空间。开视讯会议的视窗会占掉一个萤幕，那多一个萤幕呢，可以让你多开一个文件或者做些笔记啊。所以现在可以看到，我们左手边的这个萤幕呢，就是我们上课的课程的画面。那右手边这个就是要做我们另外开档案的画面喽。那现在我就来开一下，示范一下 PPT 课程档案打开，放到右手边。好，这样一次有两个画面，可以看到左边就是我们上课的课程，我可以知道学生们现在在做些什么，有没有专心。右边又可以同时讲我的教材，一兼两顾哦。以上五个技巧你们都学会了吗？下一集我们会分享四个主流的视讯上课软体，而且是各平台都共用的哦，不要错过了下一集的节目。如果喜欢这个影片，请帮我们按赞跟分享，或是底下留言跟我们一起来讨论哦。那我是 Mandy， 我们下集见。